他讲到啊，他说天地见佛，起手坐礼伏地啊。那一般这个印度的习惯啊，就叫做五体投地啊，就头还有这个两个手的这个膝盖跟脚的膝盖都放在地上啊，这个是最敬礼啊，叫做五体投地啊，通常是这样。那这里叫做起手坐礼伏地啊，一般就是五体投地了。好，那么自心啊，就是自诚心，三自归命，佛法深重啊，慎重就是深了啊，就是归命三宝了啊。一般我们讲的自归依佛，自归依法，自归依僧。那通常是这样啊，一种我某某人啊，就是那么皈依佛啊，皈依法，皈依僧啊，其实是这样。那这里翻作皈命啊，其实跟皈依一样啊。那皈依就是皈依的意思，就是啊，我依着这个人向他学习啊，基本上是这样的。那佛法慎重是三宝啊，那三宝里面是以法为核心啊，这个我们稍微要知道一下啊。三宝里面啊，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啊，叫做皈依三宝。那这里是写皈命啊，或是皈敬也可以啊。三宝，那这个宝其实是用世间的意思，就是非常尊贵的意思啊。佛、法、僧，那么三宝里面其实是以法为核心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佛之所以称为佛，是因为他证了这个法，这个是真理啊。那这个法主要有两个啊，是佛所证的真理，以及怎么证真理的方法啊，这是佛说的真理。真理啊，那真理是什么？真理是缘起无我。佛就是因为见到缘起无我。大圣叫做缘起性空，就是因为见到缘起无我，他才成佛的。佛的意思是，佛是佛陀的简称，佛是佛陀的简称啊。因为中国人习惯简称啊，所以佛陀简称叫做佛。那法是翻译过来的，它叫做达摩啊，那翻译成法啊。那么僧是僧伽的意思。僧其实是僧伽的意思，简称做僧。那么僧伽是和合众，那这里是和翻译的叫做慎众，其实是团体啊，就是出家的团体慎众，特别是已经正圣道的这些出家众啊。那么这里翻作慎众啊。那么我们看到佛陀是觉者的意思，佛陀是觉者的意思。所谓的觉者，就是觉悟真理的人啊，就是觉悟真理的人啊。觉悟真理的人，我们就叫他佛陀啊。那因为他觉悟了这个缘起无我，在菩提树下啊，然后见到缘起，他不是见到流星哦。啊，我们一般睹明星悟道就见到流星，不是刚好流星划过的时候，他在那一刹那见到缘起无我，所以他从此成佛啊。所以重点是这个真理以及证真理的方法。那你要怎么样去证得这个真理？这个是所谓的佛所说的法，佛所说的法最重要的两个部分啊，就是什么是真理。佛法里面最重要的两个部分，真理是什么，我要怎么样才能够证得这个真理，这是佛法中最重要的部分。如果你把真理看错了，就是说你比如说假设你要到苗栗来，结果你不知道苗栗在哪里，你走到新竹去了，你以为到苗栗，那你就走错了。所以第一点要，那真理是什么？你要先知道。那怎么样可以证得这个真理？苗栗在哪里？我怎么样可以到苗栗？那这个是
你最主要的嘛。好，那所以法是核心哦，佛是证的这个法，它才叫做佛。如果佛不证的这个法，它就不叫做佛，它只能叫悉达多，它还不是释迦牟尼佛，它只能是悉达多啊。所以它成了佛，就是因为它证了这个法。那身是佛弟子，他为什么会是佛弟子？是因为他证了这个法，他也想要证这个法。证这个法有什么好处？可以解脱出生死。因为你当你知道真理，你就知道就是世间为什么会有轮回，世间为什么会有轮回，我怎么样可以不轮回啊？那这个是很主要的。所以这些身就是因为见到悉达多成正觉解脱了，所以他也想去跟他学解脱之法，所以才有那么多人去跟着他学习怎么得解脱，所以才会有身。那么所以重点都是这个法。那佛说的法也是在告诉我们那什么是真理，因为每一个人认为的真理不一样啊。那么所以他告诉你真正的真理是什么，那怎么样的修行才能够正确无误的到达获得你所要的真理啊，或是到达你真正要去的目的。所以三宝里面最重要的是法，但是因为法如果没有佛跟身来跟你讲，你是不知道的。所以佛跟身，身依佛得这个法，那么我们依身或依佛得这个法，是这样的。所以这个是皈依三宝最重要的，就是怎么去确认，怎么去确认正法是什么啊。所以你不要只是佛弟子，不管在家出家，不能只是诵经，一定要明白经义的道理。如果你不明白，你第一个你不知道什么是真理，第二个不知道怎么去证这个真理，那你就，你虽然是佛弟子，你完全完全没有觉的气氛，因为你不知不觉，你不知不觉。如果你后知后觉，那还没关系；不知不觉，那跟佛没关系。虽然是三宝弟子，只是有一张皈依证，不能代表你是三宝弟子啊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所以一定要了解佛法，了解怎么修行，什么。怎么样的法才是佛法？怎么样的道理是佛所说的道理？怎么样的修行方法才真正可以让我们离苦得乐？啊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好，那么他说自心三自归命，啊，就是他自己啊，他我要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身啊，这里翻作归命佛法慎重。好，那么他拜下去。三皈依拜下去还没起来啊，就是他拜下去嘛，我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身啊，拜下去啊，他不知道拜几拜啊，不晓得啊，但是他还没拜完之前就死了，因为他五衰相见，他差不多要死了啊，还没等他拜完他就死了。那所以其命忽出啊，其实就是他就命中了啦。那么命中神事，基本上大多数的身有情，没有中阴身，多数哦，啊，但我们跟我们现在想法不一样，我们现在就是人死了都还要跟他做七七啦、百日啦，反正这些，那多数的生命，基本上在这一生善恶业，大部分都决定，很少那种不定的啦，啊，你这一生善跟恶，很少不定的。不定的意思就是说你善跟恶一样重，刚刚好一样重，这种人不多啊。你看那个好的，那大部分都是好的啦，他偶尔做一些坏事或是偶尔小坏，那个影响不了他的好。那个坏的偶尔做一些好事，改变不了他的坏啊。那这一生大部分多数的人啊，可以说多数的人善恶业基本上倾向哪一边，基本上都决定了，很少那一种啊，一天行善一天造恶，那一天行善一天造恶，一天讲好话一天讲坏话啊，一天那讲一句赞叹人的话，讲一句回报人的话，都刚刚好，没有了，很少了啊。所以
多数的人基本上其实三二月差不多都决定了。那么当然也有一些人，三二月差不多的，比如说他做很多小的坏事，忽然间做一件大的坏事，那刚好跟这些小的坏事差不多都三二月，就一次放肆很多人了、啊。那刚好三二月差不多啊，也有，但这种机会不能说没有，但不多了。那如果你刚好三二月差不多，那么你死了三二月未定，那个你才会进入中阴身状态。那多数的人都是死了就马上去投胎了，多数的人。那么就算有，那么他的就我们说他的神是比较眷恋，那么大部分也在第一个七天内就会去投胎了，多数了，我讲的是多数啊。那当然说你最多七十九天内就一定会投胎，但很少人拖到那么久的啦，啊，那这个天地是，你看他死了就马上哪里，他马上就去投胎去了，马上就投胎，你应该到哪里去就马上去了，这边拜下去，你看这边才拜下去，还没起来死了，马上去投胎了。那其实人多数也是这样哦，啊，多数也是这样。当然有一些人比较执着，他会堕入鬼道身。那么就是我们说他堕入鬼道身的时候，他有可能啊就会在那边眷恋。那个时候其实他已经堕入鬼道了，那个时候不是中阴身啊，那个其实还不是中阴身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啊，他说变至陶家啊，就是这个做陶的人家，吕母腹中坐子。因为他是堕畜生道嘛，那我们有一件事就是，天人堕畜生道的不多，但不是没有。那你说天上他没造恶啊，他怎么会堕畜生道？他升天以前做了畜生道的业，啊，这件事我们要讲一下。天人哦，90%不会堕三恶道，但是有少数的人，那么他还没升天以前。他畜生道的业造了多，所以，但是他忽然间做一件很大的事，那这件大的事让他的善业超过他的畜生道的业，业果的理论是这样哦，啊，业，我们是依业受报嘛，这个我们要讲一下啊，就我们是依业受报，这个报就是报在三界六道。啊，看你是天人、地狱、恶鬼、畜生啊，就不一定啊。刚才我们讲的三界六道，报就是报在三界六道，这个业基本上就是善恶业，通常就是善恶业啊，无忌业没有什么影响力啊，就是善业恶业啊。那么一业受报，那善业的话基本上就是人天啊，恶业的话就是三恶道啊。那阿修罗是比较属于恶业的部分啊，但是北传的把它放在善道的部分啊，但一般来讲是这样啊，就是恶业的话，恶业重的话，就比这个就比较是三恶道。那么业重者先迁，啊，应该说重者先受，守者。先迁啊，就是先去了啊，就是会受报。业果如果成熟，那么重基本上就容易成熟，重就容易成熟，啊，就去受报。那通常比如说好，比如说这个天地四，你要知道要做到天地四，要做到玉皇大帝，其实玉皇大帝也不那么难做啊。老实讲，我们这个娑婆世界。至少有10亿个玉皇大帝，10亿个，不是娑婆世界啊，娑婆世界一个就是这个大千世界、啊，一个大千世界有10亿个玉皇大帝，一个大千世界有10亿个玉皇大帝也不少了、啊，那一个世界，我们这个世界娑婆世界是一个小世界，一个太阳一个月亮叫一个小世界，那一个小世界都有一个玉皇大帝，那这个大千世界。大千世界差不多等于我们现在讲的恒河系，恒河系有10亿个这样的世界，
那三千大千嘛，啊，所以这个大概有十一个世界，就有十一个玉皇大帝了，啊，那玉皇大帝基本上福报还蛮大的，他福报是大，但是他还是欲界第二天而已啊，第二天而已，第二天还是地居天啊，空居天上去福报就更大了，啊，那所以你真的要做玉皇大帝，努力一点也不是不可能，啊，其实不那么困难啊，不那么困难哦，啊。那么玉皇他要做玉皇大帝，基本上他做的善事要很大，就是利益很多人啊，帮助过很多人。好，那他做玉皇大帝这一生，他这一生做玉皇大帝啊，比如说他这一生做玉皇大帝，那么死了之后，驴胎马腹去做驴啊，去做驴啊，身为驴，那怎么会差那么多呢？啊？那如果说我们举个例来讲啊，我们把它量化比较容易啦。假设做玉皇大帝要有100公斤的善业，100公斤的善业啦，我们比喻而已啦，不然这个比较容易理解啊。啊，100公斤的善业，那么做驴的话要有80公斤的恶业，啊。假设了啊，好，那么这个玉皇大帝的前一生，他做人，他做人，举例了啊，那么他可能在做人的时候造了100公斤的善业，那同时也造了80公斤的恶业，啊，那因为他100公斤的善业比80公斤的恶业更重，更重，所以他要先受这个善业。那这个善业受完了，受完了，他100公斤，他在天上享受1000年，啊，假设每一年耗损10公斤的善业，因为他都是施一得一，他享受可享受了，他也没修什么福报，如果有也很少，啊，天人也会修福报，但不多，非常少，啊，而且那个心没有那么至诚了，啊，那所以假设他一千年里面每公斤。就是不是的，就是他活1000年，他活1000年，那1000年里面啊，假设一年，假设10年就耗损他1公斤嘛，10年他就耗损他1公斤的善业，所以1000年满的时候五衰象限呐，五衰象限，那五衰象限他80公斤的恶业，他没有其他比他重的啦，所以他就要堕入什么？堕入去做驴呀，啊，基本上是这样。好，那。如果也可能是这一生，也可能是这一生的前一生，啊，做的啊不一定，但是就是要看他的业哪一个重，哪一个重。那人比较好，因为人六道里面都有，我们有第一业，有畜生业，有恶果业，有阿修罗业，有人业，有天的业，我们都有。通常一个众生，特别是人，那么六道的业都有。那么学佛的人基本上要看，啊，如果你像提婆达多这样，那你就有第一业了，啊，特别会回报三宝的，啊，那如果没有的话，多数的佛弟子，多数我是讲多数哦，当然也有少数，因为利润越大的，那么风险就越大，啊，那么你在佛门里面容易修福报，也容易造恶业，啊，其实那是这样，就好像说你供养给三宝，福报大。但是你从三宝里面偷的那福报那业道就重啊，一样啊，啊，就是你偷窃三宝物罪比较重，跟去偷其他的人的不一样。那你供养佛跟供养一只猫供养一个人不一样，但是你伤害佛或是你毁谤佛跟赞叹佛也一样，所以这个就很难说。但是如果你有正见的话，基本上假设一般正常的佛弟子啊。通常，啊，三就是人天的业会比较重，所以佛弟子很多都升到刀立天了，啊。佛弟子，佛陀时代的佛弟子很多都在刀立天上。那么佛陀时代升天的，现在很多还在天上。那么有一些人，因为已经经过2500年了，佛陀时代到现在已经经过2500年了，那么天的寿命基本上。要看他是天王还是怎么样。如果是刀立天，可能久一点点，啊，但是我们具体没有办法算几岁了。
大概我们这样跟他看，大概就是一两千岁了。好，所以他当这个天地是，就是玉皇大帝，他在做人的时候造了很大的善业，造了非常大的善业。那你看阿育王，阿育王造那么大的善业，阿育王护持佛陀造多大的善业啊？啊，见多少事，度多少出家人，然后供养这些圣身，然后帮助这一些圣身结集经典，弘扬佛法，在世界各地建舍利塔啊！你看他的这样的功德，可以让他做玉皇大帝哦，啊，是可以的哦，啊，那所以你看，但是你看阿育王还没有遇见佛法之前，叫做什么黑阿育呢？也伤害很多人呢。他是后来遇见佛法，他才改变的呢。你看那个阿育王的石柱上面，他有写一条，啊，他说自从他学习了佛法之后，本来每天要杀1000只孔雀的，现在只杀2-3次。你看，啊，那你看他做国王，他本来就是吃这些的啊，不是他一个人吃啊，他杀了要给很多工人吃的嘛。那他知道不要杀生啊，啊，然后他也知道不要战争啊。你看那个后来阿育王一直供养，供养到最后。啊，人家甚至不给他供养，他是供养半颗的芒果，哈哈，那所以你看他那个心，像他做那个福报，但是阿育王还没学佛以前就造很大的恶业。那你看阿哲士王也是啊，阿哲士王杀父还要杀母，后来没有被杀母嘛，然后还要帮助这个提婆达多破和身，你看那个业多重，但是后来忏悔又造了很大的善业，护持大家舍。哎，那个500个呢？结集经典，你看那结集经典对后代的影响多大？那个福报多大？你看他同时造很大的恶业，又造很大的善业。但是如果你在做人的时候，能够一直造善业，一直造善业，那一直让你的善业比你的恶业多，就算你过去造很大的恶业，你也不用担心。你只要让你造的善业比你过去的恶业多。那么永远都是什么？永远都是善业比较重，善业比较多成，比较快成熟。那你说，那我又不知道我过去造多少恶业。不管你过去造多少恶业，你现在就是一起行善业就好。那肯定你的善业会比较成熟。那你比较不造恶业，以前就算有恶业，你现在没造，它就不会成熟。成熟就是相续才会成熟嘛，相续做嘛，用这个相续心、嗔恨心，以前我嗔恨心。杀死这个老鼠，杀死这个蚂蚁，看到蚂蚁用热水把它烫死，用火把它烧死，啊，用那个热的滚的倒进蚂蚁窝，把它整锅蚂蚁几万只都烧死，哎，那个业也很重哎。那你说我以前不知道啊？好，那不知道没关系，现在做了就已经做了，啊，后悔一次就好了，知道这样不要再做了，开始行善护身。那么你这个就不要做了，所以戒嘛，让你不要再做这些。戒就是让你就算过去有造恶业，因为你现在已经不做了，所以它也不会成熟。那么你一直修善啊，所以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就这样啊，让你的善业不断的成熟。那善业造得多，造得大，那么善业都一直比恶业快成熟。那么一直到什么时候？一直到你证无生法忍见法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三恶道的恶业不会再成熟了，那这样就没关系了。所以佛弟子为什么要告诉你诸恶莫作？因为我们过去都造过恶业嘛。那么你如果现在没有停止相续在做，你以前的恶业会成熟啊，成熟你就要受报了，啊，那一堕入三恶道再来就不知道什么时候了，啊，所以佛法的方法就是，不管你过去造过什么业，你看那个阿哲士王也是一样啊，他杀父他求母呢，而且还帮助提婆达，这个业不重吗？这个业很重啊，但是他依然怎么样啊？他依然可以改变啊。你看那个摩登伽女，看那个央觉摩罗杀那么多人不重吗？重啊。央觉摩罗杀他，为了他师父骗他，让他去砍人家的指头，然后他为了砍到人家都不给他砍嘛，所以一定要怎么样？一定要把人杀死了才能砍指头吗？所以你看他杀了那么多人，业不重不重？业重啊！但是他后来忏悔，他也受苦啊。但是他在还没受报，
之前让他的善业、让他的净业比他的恶业重，后来解脱了，后来解脱了。摩登伽女，摩登伽女那个恶心也是很重的呢，他专门去诱拐那个专门修行人呢，你看那个业重不重？他业重啊，他长得又漂亮又年轻，但是因为他被男人欺负过，所以他就对所觉得所有的男人都不是好东西，所以他就用他的美色去诱拐人，而且专门诱拐那个有修行的人。那你看这个业重不重？重啊，啊，那但是啊，他甚至啊，不是摩登伽女，那个是另外一个，另外一个人，不要安摩罗女了啊，不是摩登伽女，安摩罗女。你看那个安摩罗女啊，那个他的业重不重？重啊，但是他最后也能够成就。那个摩登伽女甚至要叫阿难还俗跟他结婚，哈哈，你看，那如果我们来看啊，你这个业也很重啊，但是阿难还没解脱，他就先解脱了。所以他主要就是佛弟子为什么叫你诸恶莫作？你以前做的恶业不会成熟。为什么叫你众善奉行？我们过去肯定有做很多善业，我们才会做人呢。如果我们没有做很多的善业，我们是不能做人的，我们就是在三恶道里面哦。那我们能够做人，那我们又能够好要佛法，那表示你过去生中你的善业比恶业重，因为从果报来看就是这样啊，你的善业比恶业重，你跟佛法的因缘比外道的因缘深，那你才能这样呢。那你现在不把握的话，那很可能没有多久你的恶业比善业重啊，那你外道的因缘比佛法的因缘深啊，那后面就很难说了，你就很容易堕三恶道。所以啊，那么你不管过去，因为我们老实讲，我们也不知道我们过去有造什么业，但肯定有地狱业、有恶鬼业、有畜生业，一定有。那特别有阿修罗业。阿修罗业是什么？很喜欢做善事，也很喜欢布施，但是只要人家不顺你的意，你的嗔恨心就很重啊。那么叫做有功无德啦，就是内在没有德性，但外在很会做善事啊，一布施很多钱，那么一发心啊，整间房屋都你扫没关系，但是只要有一个人看不顺眼就要骂人家，就要怎样怎样啊，脾气特大，就是那个德性不好啦啊，但是他很会做事，很肯做事，很发心，但是他要发起恶心来哦，谁都骂啊，那这个就很容易这么做阿修罗，他也有福报，他也会享受福报，但是他的德性不够好。那天人就是也有福报，也有德性，有福有德啊。那阿修罗就是有福无德，啊，有功无德嘛啊。那这个三恶道就没有了啊，也没有福，也没有德啊。那人是一半一半，人是德性比较好一点点，善业多一点点啊，但是人也有从恶道来的。从鬼道来的，从畜生道来的，从天上来的，从人中来的，所以他会保留那种习性啊。畜生道来的，你就会发现到啊，还要看他是什么畜生道的啊。有些是比较愚痴的，那鬼道来的就是啊，诡计多端啊，比较会算计人的，比较自私的，比较会报仇的。天上来的就是比较会报恩的啊，那比较光明磊落的啊，基本上不太一样。好，那。我们要说天地是会做女，是因为他过去之前他有这个恶业，所以等他的福报享尽了没有了，他恶业比较重，所以他就堕入驴胎里面去了啊。但是现在要讲的这里就是说，他皈依三宝之后，好，他讲啊，他死了马上去做驴了。这个时候，因为他那个时候正在拜啊。他的心，他要死之前的心是什么？意念三宝的。那我们常常说有三种业，它比较有决定性的力量。一个就是重业，一个就是习惯业，第三个就是你临命终时保持的那一念心啊。那么它也有时候有决定性的力量，但多数的人没有办法让他那个心啊保持在那个地步。啊，都会散乱或昏沉啊，昏迷了啊。所以啊，他说他投胎去做驴的时候啊，那这个
个时候驴，这只驴，母驴啦，母驴怀孕啊，怀孕，那么自解走瓦胚间，破坏胚器。它本来是绑在那个放很多陶的那个陶间里面，啊，就是那个工作室里面了、啊。那刚好啊，这个驴把这个可能把绳子咬掉了，怎么样了？就把那个绳子解掉了。那么就在他那个放那个很多很多陶器，那你知道陶器是这样的，是用泥土做，然后要烧，烧完要晒，有一些胚就是还没完成的啊，还没晒好的啊。那么他放在那里，那这个驴可能就是因为天地是来投胎嘛，然后他怀孕，他有一些躁动啊，还是怎样啊，所以他就有一点躁动，就解开，然后在这个工作放陶的这个陶器间里面啊，在这边跳，结果就把这个已经做好的这些陶器全部打破掉了，就打破掉很多个了。那主人来看，哇，他辛苦工作这么多，这些陶器还没卖，有些刚要做好，就被这个驴啊，那么这个样撞坏掉了，所以。这个主人一生气，棍子拿起来就直接打驴，这一打下去就打到那个驴的肚子，那个肚子就是怀孕的嘛，啊，这个天地事是这样，这个驴不晓得要怀孕多久，不晓得了，不晓得几个月，我们不知道，啊，但是这个是要出生之前他才来投胎，啊，好像是这样的啊，所以他打的时候就流产嘛，或是说他刚怀孕的时候那小小的那不太可能。不太可能就一打就流产了啦啊，那所以他可能就是说他要来投胎，出生之前他要来投胎，然后做驴啊，然后这个时候可能就是他已经有一个成型的胎，或是已经成熟了啊，那主人就用棍子打，结果打就把那个胎打掉了，流产了啦啊，流产了，所以他说其主人。打驴之时啊，那么其主打之啊，就是这个主人就把他打了之后，寻时伤胎啊，就马上啊，这个时候这个胎就被打掉了啊。其神即还入故身中。好，那个时候天之意是正在皈依三宝，自皈依拜下去，还没起来就死了，那个去入驴胎，这个主人一打他马上。死了又来投真天地事了、啊。好，那如果这个从业报理论来说，假设他要投驴胎，他有这么快就能够再回来吗？一般来说是不行啊。但是这个法句毕竟是在说明，他还要看他的心啊，看他的心，因为一个业的轻重啊。一般没有办法说哦，我要死之前我皈依三宝，我就不会堕三恶道了。一般没有那么容易哦啊。那么业的轻重，重业啊，跟布施一样啊。比如说你布施的对象啊，就是你造业的对象。如果他是福田啊，那当然他就不一样。啊，那么第二个就是你造业时的心，这个可能是善业，可能是恶业，不知道啊。就这个业可能是善业，可能是恶业。那你看你造业时的对象啊，如果你骂佛跟赞叹佛那不一样啊。那么如果当然佛是最多的啊，然后乞丐啊、蚂蚁啊不一样啊，反正就是这样。那么你造业时的心。你造业时的心也很重要啊，就是你的自诚心有没有自诚心啊？那你造业的对象，还有你造业当时啊，那的一种情况，比如说你布施的话，你布施一块跟布施一万块它不一样啊。那你供养佛，在佛要成道的时候供养，跟佛已经成道之后供养。那可能也不一样啊，还没他在
他还没成佛之前啊，他是王子的时候供养他，跟他要成佛之前供养他啊，跟成佛之后供养他可能也不一样啊。那供养什么又不一样啊？那么所以，那么就是你造业时，造业时的方便啊。那如果用布施来讲，如果用布施来讲，就是你所施的人，所施的人，那么你当时施布施的心有没有清净呢？啊，所施的人是不是福田？所布施的人，那么这个是布施的心，布施当时的心。这个是所施的东西，所施的物。但如果你造业，就是你用什么方便来造这种业，一样是杀人，你把它凌迟致死，还是一刀砍死，那又不一样啊，那不一样啊。如果从布施来讲，可能就比较好讲啊，就是这种。那么决定你造业时的轻重。好，那这个四体还因。如果他自心皈依的话，他的力量会比较大，啊，他的力量会比较大。但是有没有可能一个天人，有没有可能一个天人，他要死之前，只要他三皈依，他就可以回来做天人？基本上没那么容易，啊，因为他福报享尽了，他一个三皈依不太可能了，啊，就让他。那么马上又具足啊1000公斤的福报了，那除非他那个心是非常非常清净，那么又结合他，就好像说他假设啊，我们刚才讲那个业嘛，业好，那么这个天人他有100公斤的善业，这个天地是有100公斤的善业，他有80公斤畜生道的业，恶业要堕畜生道，好。那么，这个天地是它不是只有100公斤的善业？假设它前身，假设100公斤可以让它升天，做天地士，而且做天王、天地士，啊，做天王。那么他做了180公斤的业，啊，或是他做了200公斤的善业，啊，他做应该是说啊，一般他做这个170公斤。170公斤的善业升到倒立天，但是100公斤就可以做天王了。但是他做了170公斤的善业，好，那么他寿命尽了，他1000年里面他会消掉100公斤的善业，所以他做170公斤，所以他只剩下70公斤，70公斤不足以再升天了，寿命尽了，不能再升天了，他要堕到恶道去了，啊，因为他的寿命就是这样，你升到天上，你就是享受这样的寿命。啊，但是他还有余福，所以有一些大多数的天人不会说刚好100公斤，他比如120公斤、130公斤，所以你从天上下来还有剩多少福报？你从天上多下来剩多少福报？每个天人是不一样的哦，看你过去生所造的善业。所以有些天人下来投胎的，他福报还很大；有些天人下来投胎的福报就没那么大，就取决于他升天之前，他一样受那个天的福报哦。但是他升天之前所造的善业还是不一样，但一样都升天，啊，所以假设这个，就是说我们说这种情况有没有可能呢？还是有可能，啊，就是说他做了170公斤的善业，那么因为他到天上不会再做恶业的嘛，所以恶业也不会加，也不会减，啊，他就是保持这80公斤在这里，但是170公斤让他做天王。那么他升天的时候会消化掉100公斤的善业，就好像你储存粮食一样啊。但是死了之后，他还有70公斤嘛？要死之前，他皈依三宝，增加了11公斤。假设了，他没有办法一次增加那么多，但是可以增加一点点，刚好超过啊。比如说他啊，我们可以再写多一点的，他就是175公斤啊。那么他。他有80公斤的恶业会堕胎啊，那哪一个先成熟或哪一个比较重就先受哪一个啊？好，那么他天寿命尽的时候，
它这个寿命是决定的，天人不太可能再延寿，寿命尽，因为它寿命尽，它就是要受报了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它已经消化掉100公斤了，只剩下75公斤啊，我们写多一点啊，比较好算啊，还剩下75公斤。那么这个时候它要死了，它在死之前，啊，那么就加了啊，比如说加了25公斤，因为它还要，如果要做天王要100公斤啊，如果再做天王要100公斤啊，那我们再写多一点，不然这样人家会比较不好，就是觉得那么多啊，就啊195好了，啊，那么所以他在临命终之前，他的心非常的虔诚，这个心是至诚心，至诚心一心专注，他皈依三宝，皈依佛，皈依法，皈依僧。好，这个时候可以增加5公斤的善业，那么这5公斤刚好让他又100公斤。那100公斤，如果他不到100公斤，他也不可能再升天王啊。他可能下来，如果是90公斤，或是80公斤，或是82公斤，他可能做人啊，他也不会堕畜生道。好，那因为他善业比较重啊。好，那刚好这个时候给他增加5公斤，就变成100公斤，他又可以怎么样？他又可以上去又做天王啊？有没有可能？还是有可能哦，但这种几率不大就是了啦。那《譬喻经》当然就是讲譬喻，用故事嘛。那这些故事有时候你不要太认真哦，啊，就是说他的故事有时候只是在告诉你道理而已，他不一定是真的，不一定是真的。那么有时候他会夸张一点点，啊，我们后面越看就会知道，就好像拍成电影，他会夸张一点点特效嘛，啊，要做效果啊，啊。但是如果我们是在探讨说，如果在业报理论上，他有没有可能这样？还是有可能的哦，还是有可能，就是说，从重者先迁，守者先受，啊，迁一般啊，重者先迁是这个迁啊，我刚才写错啊，重者先迁，迁是这个迁啊，啊，就是先带走了啊，然后我刚才写成这个迁啊，就重者先迁，守者先受，啊，从这个理论来想啊，那么。你不能说三宝最伟大，那只要皈依三宝都可以不堕三恶道，没有，还是要造业，依业来讲，啊，你就是佛的儿子、佛的爸爸、佛的妈妈，你造了恶业，造了三恶道的恶业，一样要堕三恶道，啊，你不能免的，不能说我是佛，可以开通一面，网开一面，没办法，业力这样就是这样，即使佛自己造的业，佛都要受，佛自己都要受，有九罪报嘛，啊，金仓马卖之报啊。啊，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，一切众生都是依业而受报，依业而轮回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努力造作善业，那不造作恶业啊，其实是这样的。好，那只是从这个角度看，有没有可能这个天地是大四体王因，只是因为皈依三宝啊，那么他就可以再回来做天王啊？那基本上从这个角度看是还是可以，但机会不大就是了，就这种几率不大。那我们说这个是《譬喻经》是讲四体还原，如果是天子，那么功德没那么大，那就几率就大一点点啊。所以《真言含经》同样讲这个故事，但是不是说倒立天主，因为倒立天主的功德要更大啊，要更大。那天子的话就可以不用那么大，就这样的情形就比较容易了，比较容易，比较几率更大一点。所以《真言含经》里面也讲到这样的故事啊，但是他指的不是四体还原，不是天王，而是天子啊，那就更有可能了。好，所以他说其神即还入故身中，就是他的神识啊。那么就回到原来，因为他拜下去嘛，那其实他已经死了，但是天人不知道。那这起来的时候啊，其实他又一生了，又回到原来的这个，就是又回来回魂了。我们说意思又回来了，五德还背啊，又具足五德了。那你要知道，他要修这个以前，他如果要这种情况，一定要他之前修很大啊，就修很大的善业了，所以又成为天地士啊。佛三昧觉啊，就从三昧起了啊，就从定中起啊。
那么赞言赞叹说善哉天地啊，这个就是善哉善哉，就非常好非常好啊，这个天地是啊，那么能够在要死之前啊，那么归命三尊，三尊就是三宝了啊，那以前没有翻三宝，翻作三尊啊，就三种可尊可贵啊，那么罪对已毕啊，罪对其实就罪报了啊，那有时候会翻作罪对，那对是酬对的意思啊，一般就是罪报，因为罪业会酬报啊，酬报就是说你杀生你就短命多病，你偷盗你就贫穷卑贱，你邪淫你就是眷属多乱，他就会有这种仇对啊，如响应声啊，就是你讲话啊，或者有那个响，三国又响，马上应你啊，那么应答仇对啊，所以叫做罪对罪对，罪报就是如响应声，应答就是如应答仇对一样，你讲话我马上回你啊，那或是类似像这样，那么所以有时候叫罪对，罪对其实就是罪报了啊。那么他这个已毕啊，就是他其实就是他的福报又增加了啊。其实他要受畜生道的业也还没消失。如果照这个理论来讲，他并没有办法升天，他过去所造的恶业就消失了。就好像我们现在做人，对不对？我们来做人，并不代表我们过去三恶道的业就没有了啊，不是哦啊，三恶道业还在，三恶道业还在，所以。也是因为这样，我们才有可能堕三恶道啊，叫做轮回啊。那什么时候我们才决定不堕三恶道呢？得无生法忍，菩萨是得无生法忍的时候。那么声闻是正出果的时候。那么再往前就是正见真上，你只要正见真上，你就可以不堕三恶道。为什么？当你具足正见的时候，你绝对不会造三恶道的业，你很清楚什么是善，什么是恶，怎样的善会有怎么样的影响，叫做善业，怎么样的恶会有怎么样的恶业，你绝对不会去造这一些恶业，因为你绝对不造，所以你的恶业就算有三恶道的恶业，就算有也不会成熟，所以阿含经才会讲啊，假使有世间正见真上者，终不堕恶道。正见真上还没正果，那正果了，正果的人绝对不会去造三恶道的业。你看那个极乐世界，我的国土没有三恶道，从我的国土离开不会堕三恶道，为什么？因为那里没有造三恶道的环境。他在那里如果不走，他如果不走，他一定会证无生法忍。那么他如果要走，那一定是证了无生法忍之后才走。所以从极乐世界离开不会堕三恶道。到了极乐世界没有三恶道，为什么？他三恶道也不会成熟啊，如此而已啊。那你如果在娑婆世界，你建立正见，你绝对不造三恶道的业。你知道哪一些业是会堕三恶道的，你不造，那么你也不会堕三恶道啊。其实是这样的，所以我们学佛的人很重要的一件事，一定要让我们具足正见。所以佛陀跟弟子讲。在家出家都一样，先具足正见，正见有善有恶，有业有报，先正见这个，啊！但是很多人有时候没有正见，造恶以为在造善，啊，修外道法以为在修佛法，哎，就麻烦了，啊！那么邪见跟恶业都会多让你堕三恶道，邪见跟恶业都会让你堕三恶道。你虽然行善，但是你邪见一样会堕三恶道。特别是畜生道，畜生道就是愚痴重嘛，愚痴重、邪见重，邪见重容易堕畜生道啊。所以佛弟子应该要就是以先要具足正见，什么是正见啊？那么要先了解佛法。好，所以他这里讲，那么善哉天地，能于殒命之际，归命三尊，罪对已毕，不更勤苦啊，就不会再受苦了，不会去受这个三恶道的苦了啊。这个时候，世尊就以偈颂曰：“好，那个法句经，这个是法句辟经，重点其实是这个偈颂。那么，为了要解释这个偈颂，或是这个偈颂佛为什么会说这个偈颂，
佛为什么要说这个偈颂？所以要有一个故事，这个故事可能是原本的故事，原来的故事，也有可能是原本的故事在增加说一点的啊，这就是在扩大说的了啊，或者是啊不知道是什么故事，就用一个故事来说明这样的道理啊，其实是这样。好，那因为时间到了，所以我们这个偈啊就下一次再说啊。他这个偈重点在讲无常啊，重点在讲无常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，那大家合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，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。好，大家以佛上本，大家向佛上问讯，我以佛上拜。